19日晚，在张雨绮发文证实分手后，陈柏荣也在微博发文回应此事：“谢谢你让我拥有那么甜蜜的幸福，希望我们都能越来越好。再见，西公举，拍戏注意安全，不要一直逞强受伤。”据悉，张雨绮与陈柏荣于2017年2月4日分别晒出亲密合影，并配上星星月亮图案公布恋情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